去谈场禁恋不甘心就此变老，要在大垂直中将你抱紧，狠狠倒数当初只欠那一步，今天不做就变老，不要待途未借了先约在千二米主席短途长准备好嚟一开闸嘅时候啦，咁前面快闸噶嘛，维港智能应声弹出啊，响外线有贤者无敌啦，加州星球外线嘅第三位啊，好啦，正着直路啦，前面占先噶嘛，埋边维港智能啊，加州星球走二列拍上嚟，两只马斗紧啊，后边第三位噶嘛，仲有贤者无敌，最后百零米，贤者无敌中档透出，加州星球响第二位，威力奔腾第三，接近终点，主席短途长，贤者无敌赢啊！保险冠军一理财准备随时起步，好嚟一开闸嘅时候啊，咁啊慢咗少少嘛，系嗰只转彩嚟嘅，前面快金枪六十快闸，响佢埋边有遨游气泡啊，出面永远美丽走咗上去啊，第四位嘅马仲有呢只鸿运帝王内兰第五神虎龙驹啊，最后三百零米永远美丽抛嚟咗个几马位，埋边打上嚟鸿运帝王中档位置金枪六十啊，埋边仲有遨游气泡，最后百零米永远美丽走甩咗一个身位，中间位置上有鸿运帝王，出面金枪六十，埋边位置仲有呢只遨游气泡，接近终点，富卫保险冠军。一理财是永远美丽，一放到底啊！全部马匹准备妥当，第八场赛事。富卫保险女王杯，好嚟一开闸嘅时候啊，咁啊慢咗少少，系嗰只仙剑嚟嘅，前面快北桥走上去，中间有知足常乐，出边越进欢欣啊，内栏位置啊磅礴无比啦，外边两只绿衫系浪漫勇士啊，最出黑衫系筋斗云啊，最后三百米到北桥占先少少嘅，见到浪漫勇士嘅身影啦，外边已经嘭嘭声上嚟啊，最后二百米啦，外边浪漫勇士上咗嚟啊，中间位置打翻上嚟有仙剑啊，内栏仲有北桥接近终点啦，富卫保险女王杯，浪漫勇士